那么这个阿都塞呢，是存在主义马克思主义哲学之后啊，我们说最著名的法国马克思主义哲学家。那么我们说他是最著名的法国马克思主义哲学家呢，这是有几个概念啊，你们看这个上面概念要区分的。一个呢，他是科学的马克思主义，他是科学的马克思主义。那么所谓科学的马克思主义呢，主要是和存在的马克思主义区分开来，就是存在的马克思主义是批判的马克思主义，而他呢强调马克思主义是科学，是科学理论，所以他是科学，这是表明了这个法国马克思主义内部的这样一个区分，内部的区分，这是第一个。那么第二个呢，说他是法国科学的马克思主义，说他是法国科学马克思主义，就把他的科学的马克思主义和分析的马克思主义区分开来了，和分析的马克思主义区分开来，就是说分析的马克思主义呢，它也是属于科学的马克思主义传统，但是它的科学的马克思主义是实证的，是实证的，而法国的这个科学马克思主义呢，它是批判的，它是批判的，就是说它和这个它带有这个法国哲学的这样一个特点。我们说法国哲学它是属于大陆哲学，就是欧洲大陆哲学。欧洲大陆哲学和这个英美分析哲学啊，它一直都是两种传统，一直两种传统。这个英美的这样一个分析哲学呢，它的这样一个传统啊，它主要是把这个在实证的意义上，在实证的意义上啊，定义科学这个概念，定义科学这个概念。而法国的这个马克思主义呢，他们都是讲的一种辩证理性，辩证理性，也就是都是辩证法的。他所谓的科学呢，只是相对于前面的批判而言的，前面批判而言的。如果按照阿尔都塞的话来说呢，就说存在主义的马克思主义，批判主义马克思主义，就是把意识形态作为马克思主义哲学的研究对象。而他认为呢，作为马克思主义哲学，他作为一个科学马克思主义哲学，应该刚好是科学和意识形态的一个分立。就是马克思主义哲学啊，它是在完成了这样一个对意识形态哲学的超越以后，然后形成的这样一个哲学形态，所以它是相对于先前的这样一个意识形态哲学而言的，但它本身又是批判的，它是又是批判的，所以我们在这个讲这个用阿尔都塞的这样一个哲学啊，定义法国科学的马克思主义哲学，就是把它的这样一个特性呢，把它点出来，就是说。阿尔都塞的哲学，它究竟具有什么样的性质？具有什么样的性质？它既是这个科学的和前面的这样一个非也和意识形态的马克思主义哲学不同，它是一个非意识形态的马克思主义哲学。那么这是第一个。那么第二个呢，就是说它属于这个法国的这样一个马克思主义哲学呢，它又是什么？又是属于整个法国的新马克思主义的一部分。和传统的马克思主义和分析的马克思主义都是不同的，因为这个法国新马克思主义啊，它是在这个也就是在从斯大林的这样一个叫做正统马克思主义哲学当中分裂出来的，分裂出来的。在这个里面呢，这个法国新马克思主义它有不同的派别，那么其中呢，一个是存在主义马克思主义，还有一个呢就是这个阿都塞的这个马克思主义，就是尽管它强调科学的马克思主义。要去掉它的意识形态，去掉马克思原来把马克思主义哲学作为意识形态来研究，但是呢，它并没有返回到这个斯大林的这个传统的这样一个正统的马克思主义哲学，还是沿着这个法国的这可以说它是沿着这个法国的这样一个二战以后的这个哲学路向走，沿着法国后，所以它还是属于二战以后的这样一个马克思主义哲学，它们之间呢有很多的这样一个共同点，就是说都是作为辩证理性这样一个思维、这样一个批判的这样一个共同点。那么既然是这样的话，那么我们就要看一看啊，他说的他反对把马克思主义哲学看作是意识形态的哲学，看作是意识形态哲学，也就反对把意识形态啊等同于马克思主义哲学。认为马克思主义是科学，他要论证这个问题是从对哲学的规定开始的。什么是哲学？什么是马克思主义哲学？就是他要对这个哲学啊做一个定义，做一个定义。所以他就返回来对哲学做了一个定义。我们可以看到前面这个我们讲的葛兰西，
他在讲马克思主义哲学，把它归到意识形态的时候，他是对哲学提了一个定义，是吧？这个定义就是说，人人都是哲学家，把它转向了文化批判，意味着这样一个哲学的转向。那么我们看一看阿尔都塞是怎么定义的，他是怎么定义的？就是说，他说什么是哲学？那么阿尔都塞对这个，可以说他对整个马克思主义哲学性质的定义啊，都是以他对哲学一般性质为前提的，一般性质为前提的。那么我们看一看他这个最重要的两段话，两段话他对哲学的这样一个定义。我们看第一个，他说哲学要由双重的要由双重关系来定义，哲学要由双重关系来定义，一个是与科学的关系，一个与实践的意识形态的关系，一个与这个实践的意识形态的关系。那么这一个呢，他的这样一个，他说哲学要由这两个关系来定义，讲的是什么意思呢？哲学既不能等同于科学，也不能等同于哲学，你只能在它和科学和哲学的关和意识形态，既不能等同于这个科学，也不能等同于意识形态。那么它是要什么？通过它们两者的关系，就是说它是定位于什么？科学和意识形态之间，定位于科学和意识形态之间，既不是科学也不是意识形态，既不是科学也不是意识形态。那么他认为哲学不是科学指的是什么意思呢？哲学不能等同于科学理论，不能等同于科学理论。科学的理论是什么？是形而下的，哲学是形而上的，哲学怎么能够跟科学相等呢？所以他就说哲学不能等同于科学，但是呢，哲学也不能等同于意识形态。意识形态是一个实践的东西，它是一个功能性的，一个理论发生的功能，怎么能够把哲学和实践意识形态相等呢？也不能。那么就要介于他们两之间，从他们两个人关系。那么哲学和科学和实践的意识形态之间的关系就是什么样的？所以他做了一个定义，他说要务必认真对待这样的事实，哲学陈述理论命题。这个讲的是什么呢？哲学啊，它面的对象不是一个现实，科学面对的是什么？是物理现象、化学现象，是一些自然的现象，所以它是直接面对啊现实世界的。那么同样的，这个实践的意识形态呢，也是面对现实世界的。那么他这个地方讲，他说哲学陈述理论命题，那是讲的什么呢？哲学的对象是理论，哲学对象是理论，哲学是对已有理论的研究，已有理论的研究。所以呢，哲学的对象啊，它就有一个什么呢？哲学的，就是说这一句话啊，就是说哲学的研究对象，它是对啊理论进行研究，理论进行研究，不管是科学的理论还是意识形态，就是它要面对科学，面对意识形态，但是它的对象不是和科学所面的对象、意识形态所面对象啊是一样的。科学面对象是自然界，意识形态的对象呢面临的是人们的思想观念。他说他不是这样的，他是什么？他是陈述理论命题，也就是说他是以理论啊为研究对象，是要把你这个理论命题啊把它陈述出来，陈述出来。那么哲学怎么去陈述这样一个命题呢？他说他干预理论，就是说干预科学、哲学以及各种理论意识形态。正是这一点把它和所有实践，包括政治实践区别开来了。那么也就是说它的研究方式是什么？就是说它和理论之间的关系是什么？它不是把它程序出来，而是什么？而是干预它，采取干预，它对这个理论啊采取一种干预。那么这一个干预呢讲的是什么呢？干预实际上就是强调哲学对理论的一种能动作用，它不是仅仅去反映理论，你有什么理论然后我就把它陈述出来，就把它陈述出来，有什么理论我就讲什么，而是说什么？它要对理论进行加工，它要对理论进行加工。所以哲学对理论是能动的，是对已经科学和意识形态所创造的理论的一次重新加工，重新加工和创造。那么这样的话，那就是说
他说如果是这样的话呢，他说那么我们第二个，这是第一个啊，就是对哲学的对象它的干预方式，也就是说什么是哲学的第一层含义的这样一个定义。他说第二个呢，我们必须再次陈述论点，再次陈述论点。这个论点是什么呢？哲学画出的所有界限，哲学画出的所有界限，说到底是一条，都是一条基本界限的不同形态。这条界限就位于科学的东西和意识形态的东西之间。这个讲的什么呢？就是说，所有的陈述，他要陈述的论点，就是说干预的这样一个论点，它的干预方式是什么样的？哲学啊，它要干预这个理论的方式是什么？这种干预呢，就是说不是要使哲学和这个科学和意识形态的东西合一，而是什么？刚好它的干预的界限呢，就是说要画出一条界限来，就是说什么？把科学的东西和意识形态的东西区分开来。就是你们看，他说这条界限呢，就位于科学的东西和意识形态的东西之间。这就是说什么呢？就是说哲学啊，要把科学的东西和意识形态中区分开来。你所做的就是说，你是干预，既要这个研究科学的理论，也要面对意识形态的理论。那么你哲学去干预它的功能呢，就是要把科学的东西和意识形态的东西要分开。它本来是一体的，混在一起的，我要把它分开，把它分开。所以呢，他就说啊，哲学要画出所有的界限，然后呢，就把它的这个位于这个科学的东西和意识形态的东西之间，把自身呐和科学的东西和意识形态的东西区分开来，同时也把科学和意识形态的东西区分开来，就是说把自己啊为这个放到这个科学的东西和意识形态的东西之上，然后又不同于这两种东西。所以实际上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两个论点呢，就从哲学的理论特征和功能两个方面呢，规定了哲学，规定了哲学。那么也就是说，哲学啊，它不同于科学和意识形态的东西，就在于什么？它不是和直接的和现实打交道，也不是对现实的反应，而是与科学理论和意识形态的理论打交道。所以它的对象是理论。那么既然它是以理论为这个研究对象，以理论为研究对象，它应不应该是科学的，而不应该等同于意识形态？所以他就把这个哲学啊和这个意识形态啊把它区分开来了。所以他这个强调啊，我们要特别强调他这个讲的陈述理论呐、啊，陈述理论或者干预理论，就是哲学理论的特点，这就是哲学理论的特点。而哲学呢，它的这样一个功能呢，就是要把科学的东西和意识形态的东西把它区分开来。区分开来，而不是把两者混在一起，混在一起。那么如果是这样的话，就是说阿尔都塞对哲学的这样一个定义啊，这两个词啊，我们看到它只是一个关键性的句子。那么我们从这一个定义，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就说，首先就说哲学啊，它是一个理性的结构，是一个理性的结构，是吧？它不就是科学和意识形态，既不等于科学，也不等于意识形态，而是什么？意识形态背后的东西，意识形态背后的东西，你意识形态和科学它们之间是什么关系呢？它背后有什么？它都是受到理性结构支配的。那么哲学的功能是什么？所谓干预理论是什么？它通过理论的研究，通过你这个科学的理论、意识形态的理论，去发现存在于这种理论背后的理性结构。就说你任何理论，比方说科学家去创造理论，这个实践家、政治家去创造意识形态，他们创造意识形态的背后是不是都受到一种以辩证理性的一种支配？他总是要受到一定理性结构的支配。我为什么是这样的？我为什么是那样的？所以这个哲学啊，它不是说把你表层的东西说出来。那个哲学说出表，当你把哲学说出，就说我是表明你这个经济是什么，我是那个是什么。那个是经济学家做的事情，你说这个科学自然规律是什么？那是什么？那是科学家说的事情。如果哲学家去说这些事情，你只是发表意见而不是讲哲学。哲学家应该比科学家、比这些政治家看得更深，就是要研究他们所得出理论的这样一个背后的思维结构、理性结构是什么。这就是哲学家所做的事情。
那么既然哲学家，就是说哲学家应该比什么科学家、比政治家、比经济学家、法学家要看得更深一些，更深一些。这就是哲学家所应该做的事情，所做的事情，也就是哲学的这样一个功能，哲学的这样一个功能。所以这个我们可以，我们讲这一点什么？这个和他后面讲的强调，就是说马克思主义哲学啊，它作为一个科学理论，它应该什么？就是说应该强研究总问题这样一个观点，它是一致的，它是一致的。这个我们下面讲了以后啊，我们会反过来讲。所以这样呢，就是说哲学啊，如果你把哲学等同于科学理论或者等同于意识形态理论，你就降低了哲学的这样一个功能，就没有看到啊哲学啊它的真正的功能呢，应该是深入到其后研究它更深层的东西。那么这是它的这个定义的这样一个第一个特点。第二个呢，它强调哲学的功能呢，就是要区分科学和意识形态，也就是要揭示科学和意识形态的矛盾，揭示科学和意识形态的矛盾。那么这一点呢，就是说他在讲这个科学的这样要区分科学这个哲学要区分科学和意识形态的功能方面呢，这个我们就是说在这个里面呢，我们特别强调他的思想来源，就是说你要理解这个阿尔都塞的这样一个思想，为什么他是有人把它称为结构主义的马克思主义。他自己不承认自己是结构主义的马克思主义，他认为自己强调是什么？马克思主义是科学，所以我们在这儿没有用结构主义、马克思主义这个词，没有用结构，因为他自己反对把他自己啊称之为结构主义的马克思主义。这个法国哲学家他都有这样一个特点，他不认为你给他扣一个帽子啊是对的，扣一个帽子是对的。他认为任何一个哲学家，他的创造、他的哲学就是他的哲学。这样才叫真正的哲学。比方说沙特认为我的哲学就是我哲学，你为什么跟我扣一个存在主义的或者马克思主义的，那你就什么把我放到已有的哲学框架里面，那我就不是哲学家了。哲学家他是创造性的，是个体性的，是吧？你把它归到你说他是存在主义的，那么我存在主义已经跟我归号好了，我还叫什么什么哲学家的，那就不是的。那么他和这个波伏娃了，两个人都是这样讲的。后来波伏说别人非要指责我们是存在主义，我们是没办法，最后只有接受了这样一个命题。他说其实我们不是存在主义的，就是我们自己就是我们面对法国的问题所解答的这样一个问题。那么同时呢，他也不承认是那个马克思主义。同样的，这个阿尔都塞呀也不同意把自己称之为结构主义的马克思主义，但是他的确受了这个结构主义的这样一个很深的这样一个影响，很深的影响。就是一个呢，在这个里面呢，他一个受了他的这个老师巴斯拉的这样一个影响，因为他是巴黎高师的，那么他的老师是巴斯拉。那么巴斯拉呢，他在这个他当时提出了一个认识论断裂这个概念，认识论断裂。那么认识论断裂讲的是什么？他就认为啊，在这个整个的人类文化形式当中，就是反对什么？以前人们喜欢用科学的思维来看待艺术、宗教，就是各个现象。就是把科学的这样自然科学的思维啊，作唯一的思维形式，作唯一的思维形式去看待、去衡量所有的这样一个现象。那么，特别是对艺术这样一个现象进行衡量。所以，巴斯拉呢就提出来认识论断裂，就是说科学的东西是不能从以艺术的思维方式来说明，同样的，艺术也不能用科学、自然科学的方式来说明。科学和艺术是两个完全独立的学科。他们自己有他们自己的根据，有他们自己的根据和思维方式，所以是不能把它统一的，是不能把它统一的。但是呢，他们两者又是统一的。这个统一在什么呢？他们都是文化的功能，都是文化功能。就他们都是人的这样一个文化功能来说是统一的，但是就他们自身来说，各有各的思维结构。也就是说，科学有它自身的独立的这样一个理性思维结构，同样的，艺术也有它自身的这样一个结构。你不能用科学的思维去讲这个讲这个艺术，同样也不能用艺术去讲科学。所以一方面它是把它们两者严格区分开来，也就是说在实体上、在思维方式上把它区分开来。那么另外一个呢，又在这个文化的创造功能，就是说它们都是人类人创造的结果，就从它们都是就是它们。都是人的一种文化创造而言，他们是统一的，是统一的。所以这是一种相对统一。那么正是这样一个，就是说把科学和艺术相分立的这样一个思想，
他就把它运用到马克思主义哲学的研究，运用到哲学的说明上，就是说，因为哲学当时面临，就是说，哲学究竟是意识形态还是科学的这样一个问题，他就认为哲学既不是科学，也不是意识形态，而刚好呢，哲学是要把他们两者区分开来，位于这个之间，就是什么？他是要面对他们的理论，然后对理论进行干预。那么这是一个思想来源。第二个思想来源呢，它是和整个二十世纪的这样一个结构主义思想的发展相联系的。这个结构主义的思想发展呢，其实在这个最早的时候，在30年代实际上就产生了。它在俄国的形式主义，就是说一开始它是作为这个音律学，就是作为这样一个研究的。那么到了60年代的时候呢，这个法国啊，它就出现了什么？这个语言学当中的这个结构主义出现了。这个结构主义的出现，它的一个很重要的思想，就是把共识性的结构思想运用于理论分析。共识性的思想啊，运用理论分析，就是它不是仅仅看到它的历史性结构，而是强调它的共识性结构。那么这个共识性结构呢，它就把这样一个思想啊，运用于哲学的分析，就是要发现，就是说把这个哲学理论呢，看作是一种深层的理论结构，就是说存在于并支配这个科学和意识形态的这样一个理论，意识形态的理论。这个法国的结构主义我们知道很多啊，包括这个索绪尔的这个语言，他的这样一个语言的这样一个结构主义。那么还包括后来的他们运用的很广泛，比方说列维斯特劳斯就把它运用于什么分析人类的这样一个思维，通过分析这个原始思维，他说这个原始思维所形成的和现代思维的这样一个理性结构，就是理性和非理性的这样一个结构啊，他说不仅仅在原始社会有，而且也存在现代人的思维当中，就是说人的思维呢是由理性和这个非理性两重构造的，而不是说人的思维仅仅只有理性，只有逻辑的思维，而没有这种非逻辑的想象的思维。他说实际上人的思维啊，刚好是在这个二元当中啊构造起来的。所以由于这个法国的这样一个哲学家把这个结构主义思想运用到语言，运用到社会学，由于这样一种广泛的应用，这个结构主义就成为一种思潮，